好，各位网友大家好啊！现在为大家展示的是Allpine CDM 7874EB 前置 CD 的机型。那我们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模组那现在为大家测试这个音效。我们看上面这一台平板上面都没有接任何的耳机接头直接做蓝牙连接。那我们直接测试音效忘記他，等於忘掉了一切，等於將風和香拋掉，遺失了自己。忘記他，等於忘掉了歡喜，等於將心靈也鎖住，同苦痛一起。從心靈也鎖住，同苦痛一起。但他可以令我欣賞自己，更忘記他，等於忘掉了一切，等於將風和香拋掉，遺失了自己。好，为大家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